圣上虽命我来驱除邪祟，但是我也会超度亡世之人。逝者如果看到各位如此的伤心难过，投胎的路上也会不安心的。侯爷、老夫人，还有诸位，请节哀。邪祟是什么？是我哥哥枉死的冤魂吗？你是想让他魂飞魄散吗？暖暖，不得无礼，这是陛下身边最信任的仙人。如果他真的有本事，那就让周太师血债血偿，而不是在这里糊弄一大家子老弱病残，发死人财啊！骗子！哥哥，你在天有灵，就给这个骗子一个报应。就是大骗子。弟弟，弟弟，相公大哥，弟弟，你出来找我玩啊！弟弟，你悲伤过度了。仙人莫怪，他们一个年纪还小，一个智力如孩童，他们说的话千万别放在心上。什么？他真的在那儿？不是，他是真的呀！好啊，弟弟，你出来啊！够了，休要胡言，不然我家法伺候。仙人，请你跟我来。侯爷和仙人有要事要谈，其他人等不可靠近。我今天这么滑，媳妇儿，弟弟显灵了，他就在那儿，他在那儿。娇倩，东阳一定是太伤心了，产生了幻觉，你赶紧带他离开吧，切记不要让任何人靠近，妨碍仙人做法。我原来你一直躲在薛家。最危险的地方，就是最安全的地方，吃穿用都不用担心吗？你是不用担心了，但薛家人的精神状态，可得担心了。你有没有受伤啊？皇上有没有责罚你？幸亏公子保全了我，也暂时保全了薛家。真是有了新人忘了旧人。我可是认识公子在先，论旧人，那也是他才对。凤儿承认自己忘本了？我看你才忘本吧，你以前可是叫我凤大人。你公子能叫你凤儿，我为什么不能叫？我偏要叫凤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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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凤儿。啊，开玩笑呢。哎，薛有寿是怎么在皇帝身边当仙人的？说来话长，公子要和侯爷见一面，商量大计。我守好太监，不要让他们听见。你也躲好了，不要惹麻烦。我们晚一点再碰头。你这个臭小子，太疼了，你太凶了吧？这究竟怎么回事？哎呀，此事说来话长。那就长话短说。
话说，那天我在酒楼吃完酒，哎呀，那小酒给我喝的美呀，喝得我晕晕乎乎。我一出门碰上几个相熟的乞丐，我就跟他们打说重点。重点。重点就是周太师派人把我给抓了，用咱们薛家全家人的性命来要挟我，让我听命于他，利用仙人的身份进入皇宫，获得陛下的信任。我为了薛家，我只能答应他呀。你糊涂啊！这怎可答应？你犯了欺君之罪，双罪，罪加一等。你身份之事一旦泄露，他用薛家全家人的性命来要挟我，我能怎么办呀？我看着咱们薛家全家人一起死啊！那你就应该去死。你应该身先士卒，先死。这样，周太师就不会拿这个秘密威胁任何人。身份之事，从此无人再知。该死的人是你，不是薛和胥。你在说什么？你是不是忘了，我才是真正的薛和胥？你的儿子不是他，是我。这么多年，我顶替前朝太子，我活得连乞丐都不如。你现在告诉我，让我去死啊？当年是你把前朝余孽带回家，我只不过想看一眼他的玉佩，不小心推了他一下，他自己落入水中，你却想让自己的儿子去当替死鬼。他是真正的天皇贵胄，你把他推下水的时候，那一年他才7岁；把他救上水来的时候，他整整昏迷了3天，失去了所有的记忆。所以，这么多年，您让我过了有家不能回、有亲人不能认的日子。爹，暖暖和我是双生儿，小的时候，他最亲的就是我。可现在呢？爹，你是不是都忘了上次见我是什么时候？还有娘临终前说的什么？我可有半句怨言啊？爹，前朝太子已经死了。先皇后啊，我愧对了你的托付。事已至此，前朝太子没保住，但是我们总该保住薛家吧？我这么多年苟活到现在，就是为了咱们薛家。爹，我现在是皇帝身边最信任的仙人，我们可以利用这一点，助我们薛家脱困。我才是那个前朝太子，我才是
奉作人口中的公子。不孝孙薛和旭，特来拜见。你真是和旭，这还没到头七。祖母，是我，抱歉，我欺骗了您，请您见谅。活着就好，活着就好。祖母，我这次假死逃生，意外知道了一些事情，想找您问问。您先坐。来。我想知道，我7岁那年究竟发生了什么？当年，你爹经常带你去城郊玩耍，突然有一天说你溺水患病，必须要到南海的一个道观里去静养。这一去就是3年，你回来时已经10岁了。这3年之内，祖母一次没见过孙儿。你爹说你犯了水神的邪祟，怕全家人冲撞了水神，谁也不让去见你。暖暖哭得嗓子都哑了，也不让他去。我腿脚不方便，雇了马车，日夜兼程，最后也被他中途拦了下来。就这样，谁也没能见到你。我3年之后才回薛府，祖母没有起疑心吗？你都知道些什么？我不是薛家次子，父亲将我和真正的薛和旭互换了身份，瞒了所有人。孩童7岁到10岁。虽然面目成长差异甚大，但是我的亲孙，血脉相连，我怎可能认不清？可你爹，他一口咬定你就是薛和旭。我知道，侯爷他一向持重，不会任意妄为。不管我怎么问他，他都矢口否认，说你就是亲孙。你究竟是谁？我就是那个一次次让薛家陷入危难、被圣上疑心的那个人。你是前朝的嘉勋皇子。为何你也一直瞒着我？我没有想要瞒着祖母。我7岁那年落水，丧失了记忆，父亲顺水推舟，将我和真正的薛和旭互换了身份，
让他假借我的身份远走他乡。直到现在，我也没有找回记忆。这一切，也是我听到父亲和真正的薛和胥争吵之中意外得知的。那真的薛和胥，我的孙儿在哪儿？他就是来薛家的那个仙人，父亲为他取名薛有寿。什么？那个道貌岸然、坑蒙拐骗的神棍？这一切到底是怎么回事？祖母，此事说来话长。目前薛家蒙此大难，皆是父亲当年救我所致，而我的身份已经被祸乱朝纲的奸佞之人所得知，所以我才假死逃生。我此番前来找祖母，只想求祖母2件事。这第一件，我一直认为是我做的不够好，所以祖母才对我有诸多不满。没想到，您当年已经察觉到不对劲了。原来你也是一直被蒙在鼓里，你只感觉到我对你疏离淡漠。我一直认为是祖母严格，只是没想到祖母这些年一直忍着弑亲之痛，还让我操持这偌大的薛家事务。祖母怎会不喜欢你？你聪慧过人，又有责任担当。可是祖母每次看到你，就想起我的亲孙儿。孩子啊，你是无辜的。你如今假死，身陷危机，为何不告知你父亲？父亲他已经千头万绪，我不想他知道之后责骂有寿。这也是我来找您的第2件事。我想要祖母替我隐瞒所有事情，然后在近郊找一个与薛家无关的地方，让我藏匿起来，我能更好的想办法救薛家于危难之中。放心，我来安排，一定护你周全。今天天气可真好。哎，慢点。这就是我母家的老仆张老，对我母家绝无二心，且从未进入过薛府，不用担心被人认出。张老为人老实沉默，绝不多嘴，会武功，能够护你周全。你就假扮成赶考的书生去记住。祖母有心了。华姑娘是张老的孙女儿，年方28，从小习武，为人机敏，我看和你很是般配。你就把你的终身大事一并解决了。祖母，这个时候不好谈这些吧？此时不谈，更待何时？你年纪也不小了。你不会还想着王氏吧？哎，王氏来到咱们家，也的的确确尽到了主母的责任。东阳和暖暖也都很喜欢他。他性格直爽、真诚、善良，可他绝非是你的良配。
你好，请问这里是别院吗？是何公子吧？快请进。二位就是张老赵，华姑娘。嗯，我是薛祖母介绍过来，准备进京赶考的。小生何言道。公子来意我们都已清楚，薛祖母的交代，我们自然不敢怠慢。难怪祖母说张老老实沉默，绝不多嘴，原是个失礼之人。公子的籍贯是哪里？可有兄弟姊妹？啊，祖籍长安，家里兄弟姊妹3人，我排行第2。公子家里可有婚配？啊，尚未婚配。可有意中人？我帮公子收拾行李。公子，这风筝是我弄坏的，应该我来修补。没想到公子还有一双巧手。这风筝上还有字样。嗯，是故人所赠。是心上人吧？那我也要成为公子的心上人，把我的名字留在这风筝上。一会儿我来送饭。哦。啊，你说什么？嗯。薛有寿啊，薛有寿，你冒认我身份，又引导我送死，还欺瞒凤儿，到底要干什么？